带受电工的卡车你见过吗？随着汽油、柴油车逐步退出，电动卡车正慢慢走进视野。但大容量电池和充电基建的难题一直卡着节奏。有一个成熟方案，那就是借鉴电动火车的架空线技术，把电线架在高速干线车道上，让卡车边跑边充电。这个系统在德国已稳定运行21个月，电源安全电磁场比有轨电车还低。超车时受电工自动降落，动力完全不中断，车内还特别安静。它超适合港口到仓库的干线运输，能减2%碳排放成本，1年半左右就能回本。虽然偏远路线需要混动搭配，但对主流货运来说，这是高效又省钱的选择。因为2040年就要禁售燃油卡车，未来几年就得决定是否投入推广。说不定再过10几年，公路上的架空线会像现在的路灯一样常见。所以你觉得电动卡车怎么样？